癞蛤蟆这种蟒蛇啊，这种都会有。蟒蛇没有，有你这个莽夫，有你这个莽夫。还好不会上我新歌。哎，有一个什么新歌来着？你就像你巴霍，你巴霍。你谈过恋爱吗？碎口。是主动型的还是什么？受过感情的伤吗？闭嘴。让我的心还可以爱谁？他怎么躺这儿了呢？亮哥，我送你一程吧。当杨超越遇上冯明浩，超越小哥哥，我今天就是感觉哪儿都不对。我带你去买东西，我不想买东西，又浪费钱。我的钱不都是你的钱？你越让我花你钱，我心里越难受。但是你不花我钱，我更难受。那你不是在哄我吗？你现在非要跟我说你难受，那你根本就没有在意过我。我怎么没有在意你？那我今天妆好看吗？跟上一次有什么不一样呢？更瘦了。完全就不是，上次眉毛是弯的，现在是有眉峰的。对，你都没有在意过这件事。我在意过。没有，你刚刚没有第一时间没有说出来。妈妈。